香港特别行政区第一届立法会选举选民登记将于1998年1月16日截止。凡年满18岁通常在港居住的本港永久性居民都有资格登记做选民。切勿错过行使你的公民权利，即刻登记做选民，选出代表你的立法会议员。登记表格可以在各区民政事务处、邮政局、公共屋邨办事处或选举事务处索取。截止登记日期1998年1月16日。